各位铲屎官，大家好！相信养猫养了一段时间的朋友们，多多少少都会看一些猫咪的身体语言了。比如，猫咪打呼噜就表示非常的开心；猫咪炸毛可能是处于应激或者防御状态。不过，有时候猫咪的一些常见行为也可能是在表达其他的含义。今天我们就来分享猫咪常见行为表达不同含义的例子。一、翻肚皮。一进家门，猫咪就躺下打滚翻肚皮给你。通常情况下，这是因为信任你，感觉到自在舒适。因为肚子是猫咪脆弱的部位，只有认定环境和人是安全可信赖的时候，猫咪才会把肚皮露出。但是极特殊的情况，当猫咪被另一只猫压制的死死的时候，也会通过露出肚皮来表达绝对臣服。在这里，小常还要提醒大家，无论是哪种情况，一定不要把对你表示信任的翻肚皮理解成邀请你来摸肚皮。虽然有些猫咪会享受主人抚摸肚皮，但对于大多数的猫咪来说，这是辜负了猫咪对你的信任，弄不好还会直接上嘴哦。假寐。成年猫每日平均睡眠时间为12到14个小时，幼年猫、老年猫睡眠时间甚至有20个小时。和社畜两脚兽一口气睡8个小时，然后醒来干活16个小时，这不同。猫咪是睡睡醒醒睡睡的模式，但是也千万别忽略了另外一种情况。看到上面这个样子的猫咪，有些家长认为这是猫咪去医院特别乖，一动不动地闭着眼睛睡觉，但这其实是冻结反应。猫咪在极度应激、放弃抵抗的惊恐状态下，也会闭着眼睛，表现出在睡觉的假象，欺骗自己，但实际身体和精神都是醒着的，随时准备逃跑。打呼噜。在绝大多数情况，打呼噜是表达超浓的满足感。但是，当猫咪去陌生的宠物医院，饿得眼冒金星祈求食物、骨折甚至受伤等负面情况的时候，有的猫咪也会发出呼噜的声音来自我安慰。磨爪子。磨爪子的动机，家长大多耳熟能详，比如标记地盘和修剪指甲。但是，猫咪磨爪有时候还可能是在表达不那么愉快的情绪，用来舒缓心情。猫咪甚至会用磨爪子来转移尴尬的情绪，比如当它们打架失败，或者失足从猫爬架上摔下来的时候，有的猫咪也会在主人要出门或刚回家时，被喂完药后跑去磨爪子放松一下。其实无论是开心或者是不开心，生气还是有点紧张，猫咪都会通过磨爪子来疏解自己。但对于压力和紧张状况，就需要主人格外注意了。类似的情况还有伸懒腰、咬人。虽然有时候猫咪咬人是为了表达不满，但是对于有些幼年社交教育没到位的小猫咪，这可能是它不正确表达爱的方式。面对飞来一口的时候，铲屎官也要综合猫咪其他的身体语言来判断，这究竟表达的是敲你妈，还是傲娇小猫咪的爱。就像我们紧张时手不痒也会做无关的抠手指动作一样，猫咪的一些常见行为也可能表达着不同的含义。不过，只要多观察、留心猫咪的叫声、面部表情、行为动作的变化，我们和猫咪总会心意相通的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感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